这样子打这么一大串，你要按传送的时候，会不会不小心按到删除？会啊。以前我都会这样，一样，它就会出现还原键，完确定，它就回来了。哎，你认真的吗？但我觉得这个很麻烦，在外面这样玩，大家都看着你这样摇，所以我今天要分享几个实用的键盘技巧，打字的时候更轻松。分享还有收藏，教学时间。像刚刚那一大串不小心删除掉了，只要我用3只手指，然后往左边一滑，它就变回来了。让它重做的话，那就是往右边滑，又不见了。其实就跟电脑的一样，Ctrl Z 跟 Ctrl Shift Z 一样的概念。还有一个方法，3指哦，我们点一下。它这里就出现选项，重做、上一步、剪下、拷贝跟复制都有，这也可以一直按。最后一个比较没那么实用，是比较有趣的部分，3指往内缩，它就会拷贝；3指然后往外，它就贴上了。照片也可以，像这个照片嘛，3指拿捏，现在在我的手上咯，散开，它贴上了，是蛮好玩的。它也是有缺点，蛮容易失败的，还是推荐大家用3指点一下，像菜单会出来的功能，那个最好用。刚讲的全部3指功能不一定要备忘录，像LINE这个也是用3指这样子，就回来了。还有3只手指用点的，这里也会出现选项。那你觉得哪一个最实用？留言跟我说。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呢，追踪我们黑盒子，维修找我们。